欢迎收听金融女王相谈室的直播，我是主持人金融女王 Stephanie。在每一集的直播节目中，我们除了将与您一起探讨香草、香氛的各种产业还有整个跨领域的各种创意应用也会带你深入探索个人生活的幸福感跟身心灵的平衡，或是科技如何改变个人的这个企业实现的创新及环境社会如何推动永续的发展今天晚上我们再度邀请到福同园的好朋友，出版《拍读圣经》的林英权老师。快要过年了，过年的这个冬天常常有这种寒冷干燥的感觉，有时候因为潮湿阴冷咳嗽跟呼吸道问题就很严重。最近非常多人感冒，而且感冒都1个月都没有好所以今天晚上我们邀请这个拥有丰富经验的林英权老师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就是说冬季常见的这种咳嗽、干咳的一些成因跟对策并带来一系列实用的这个日常调理方法，帮助我们在寒冷这个冬天的季节里保持健康提供给听众就是比较暖心又暖身的一个智慧分享。让我们一起来聆听英权老师来跟大家打个招呼。大家好。你是最常来这里，就是你应该讲说敲碗率最高的。英权老师几时来？我说快。他说你其实哪里有问题啊？就我们刚才上直播之前，我们的小编被打成什么样子大家可以去看他的肩膀。特别还是介绍英权老师，虽然说他是各位这个听众的好朋友，英权老师是国立台湾大学那个材料研究所毕业他曾经在联咏、台积电等科技公司服务将近20年。那也因为在科技业长期过劳，加上饮食不定开始出现各种的亚健康的状况，刚刚指数爆表，所以在因缘机会之下，尝试以经络拍打来恢复身体的一个治愈力，由科学实证的角度来探索中医经络学，从这种对病不理解的到明白原来这样才会生病然后再掌握到如何解开病的束缚，不是解开人的束缚，逐渐重拾健康然后逆转这个衰老的征兆。有人问我说英权老师几岁？我说你不要喜欢他，他才40几岁50几，我不知道，他不能泄露年龄。这10几年来，英权老师从兼职到专职分享整个拍读养生以及讲座这种，就是帮助人找回健康。你可以去上他的网站英权老师拍读祛病，林英权老师拍读祛病所以参加他的课程已经差不多上万人。还有2本书，第一本叫做《拍读圣经》，另外一本叫做《拍读圣经 2.0》。所以朋友不要再问我说你怎么认识英权老师的好怕的一个灾被拍过了，不是被打了。所以他常常纠正我说是拍读，不是拍打。那另外就是说他叫我不要乱拍，我是好学生，我会拍自己。所以我们那个小编刚才被拍完之后，你看不到小编，等一下看看小编没进来，他那个肩膀拍完之后，他就是应该讲话肩膀都松掉。所以在那个直播间的听众就是我们在看 YT 听众，就是说你有被拍过，你可以上面按+1，我被拍过。所以最近感冒的人太多了，我很庆幸，就是说因为我是福同园的产品的忠实的使用者，就是我就保养我自己，我保养我自己很多方式，就是包括就是说睡觉前我一定把它拍脚底拍涌泉穴，它拍完我就进入深层睡眠，就睡跟那死猪一样，这个很好睡。但是最近就是朋友只要是感冒的就是温度下降之后，这1个多月下降来那感冒都1个多月都不然后那个这种刚刚就是那个医生很怕治咳嗽，医生加俩少，医生加地少，然后是什么加俩？我加老不知道，漏水的意思。然后这次咳嗽怎么会这么久？然后如果说他已经吃药吃很久了，然后我们要跟英权老师聊一聊，说我们冬季常见的咳嗽有哪些主要的类型这些咳嗽背后的成因大概是什么？英权老师 ，OK， 最近其实真的天气很冷，那天气冷之后就变成是太多人一直在感冒，对，然后就是它的流感，其实你看每次流感大爆发的时间一定都是天气很冷的时候，对，就是这件事情为什么会大家在讲天气冷就是一定会流感大爆发，这个关系它的科学的点从那边，我们不要讲说那种民俗，所以它是因为天气冷就你要理解那个科学的原因是什么。其实我们人是恒温动物嘛，所以恒温动物就是它要是温度不够高的话，我们身体肌肉它的活动力就不够，所以它不可能把你的人放在冷冻库，但是你就会冻死，就你的肌肉没办法活力所以你的电解质就循环不来。那很多人会觉得冬天咳嗽的时候你那个循环就是我们身体不是
我们身体啊，不是只有血液的循环，大家都搞错一件事情，都觉得是因为血液循环，其实错。血液啊，只占我们身体里面的液体占了1/4，所以有其他的75% 啊，基本上是组织液。所以你的组织有很多是透明的液体，那叫生理食盐水。是，所以你要是这个生理食盐水，它的流动性不好，它会它带动不起来你的免疫细胞的流动。是，所以你不要认为说你的免疫力啊，它自己会变好，不是，免疫力好不好啊，跟你身体那个免疫细胞，它的循环能力啊，是不是高？所以那个流动性的高低与否啊，会决定你的免疫细胞的整个的它的流动性，就是它的周转率。跟做生意一样啊，它会周转率越高，它可以逮到病毒的机会就会越高，所以你的防卫系统就会越好。所以免疫力啊，就是要达到好的免疫力，就是你身上的组织液要够多，然后你要什么？就是你的身体啊，要有运动。因为只有运动的时候啊，那个肌肉的收缩，这个收缩啊，才会造成那个肌肉那个组织的流动，所以不是血液在流动，因为血液心脏在跳动，它就会在你的动脉啊、静脉啊这种在流，所以这个流动性啊，不是靠肌肉缩，可是我们的组织液啊是靠肌肉的那个收缩，所以它会带动电解质收缩，然后电解质啊会带动你的免疫细胞的收缩的流动，那免疫细胞会对抗这个入侵的这些流感病毒，所以呢，流感病毒啊，有时候你要是身体免疫力好的人，就是不容易产生那种感冒的症状。你有没有觉得我比去年好多？是比去年好多，因为今年比较听话，盐水喝很多。我喝很多盐水。各位听众，就是我其实我很早就知道喝盐水，可是我不怎么喝。就有一次病得很严重之后，他跟我说：“你现在只连续喝3天，你不好来找我，就喝3天完。”我那个咳嗽就停掉了。可是我有被他拍打，因为我那时候是吃药吃了2个礼拜，就是去年的9月嘛，对不对？前年的9月，前年的9月，本来要去美国，就病到不能去美国嘛。对啊，这2023年的9月，后来喝完之后，我们那个 Serena 就跟我说：“你怎么好了？我去年1整年就很 OK，那很 OK 是我有一个保健的一个机缘，我就跟英权老师就是。”我们讲说，我们每天喝7克，可是前一阵很冷的时候，我喝到10克。对，因为很冷的时候，你想嘛，那个舌头冬眠了嘛，对不对？循环变不好，所以我躺在被窝里面，我都不想起来，可是又要上班，对不对？可是我起来第一件事就是倒一杯那个全热水加温温的，然后我就喝下去，全身就暖起来了，我才开始去做其他的事情，这样。可是一暖起来之后，你就比较不会那种我们的那个这个末梢就不会有那个问题。但老师，我觉得说我们讲说身体上不是只有血液嘛，对不对？还有组织液，还有什么？就身体就是血液跟组织液，就透明的有血色跟没有血色的，就这样的。还有像那些什么白血球啊，那都是这种技术上对这种微小东西对我们身体来说，就几乎是透明的。我开玩笑说，我好久没有看我自己，我看到我自己就觉得那个状况还不错。听众你可以到 YT 看到我跟那个英权老师。那为什么讲？因为我们刚才进来直播之前，我们那个小编他就是肩颈的问题，那老师给他拍完了，他就那个整个肩膀那个瘀就跑出来了嘛，因为他又很瘦，又不像我们这样那么多肉，那一下就拍出来，我就很羡慕说，一下拍出来了。可是我回想第一次我被拍的时候，你光是拍我的那个右边的那个臀部要把那个瘀拍，因为我腰痛，我椎间盘开刀过我是2、3、4节开刀过，可是我没有填东西进去，所以我会腰酸，我不能提重，所以医生竟然跟我说你不能提超过1公斤，我说随便东西都把超过1公斤，对不对？所以刚才英权老师从公司跟我走过来的时候，他还帮我背一个包包，因为里面还蛮重的，可是刚才拍完左右2篇臀部之后，我腰就好多，其实还是要自己拍，我自己会拍正面嘛。那老师就是说咳嗽这个问题，组织液问题，但你怎么样增加我们身上血液不会增加，血液就正常几分之几嘛？那组织液怎么样，就是维持身上正常的组织液的那个足够？其实咳嗽这件事情跟组织液有绝对相关。是我们其实要讲到咳嗽啊，大家都觉得咳嗽是个病，其实咳嗽不是病，咳嗽只是个生理反应。就是你的肺部啊，我们要理解说你的肺部，为什么肺部占你的组织液啊非常重要，因为肺部里面有个组织叫胸水，
这种是胸部里面的电解质啊，我们称的名称叫胸水。所以你的胸部的那个囊泡啊，它是泡在水里面的。要不然，要是你的肺部是干的话，你的囊泡啊，在呼吸的时候，它有胀开，然后缩小之后啊，它就有摩擦感，摩擦感就会痒，你就会想咳嗽。所以你的那个摩擦感不会有这种摩擦感，是因为你的肺的囊泡都泡在水里面，都泡在那个生理食盐水里面，是 OK 的。对，但是啊，是这样才不会有那个摩擦感。可是当那个生理水不够的时候，对，它就会咳嗽。所以，当你生理食盐水不够，肺部呢，就是为什么感冒之后啊，你会开始有缺水的现象、缺盐水的现象，生理食盐水缺的这样，是因为病毒会入侵我们的气管、支气管到那个小气管，那个气管里面啊。那个表面会就是它是一层膜，胸腔膜，它会被破坏掉了。所以那个胸腔膜啊，它会有产生类像微漏的现象，所以你的组织液会微微的漏出去。那就是不够嘛，就是它封闭不起来。是胸腔膜是要封闭起来的，可因为胸腔膜是负压，就是胸腔膜里面的胸压是负的，那你的血压是正的，所以胸腔膜是25透到45透。那你的血压是85到125透，它的压差是有大概3倍的压差。这个压差是为了让它把那氧气啊快速的把它带进去，做氧气的气体的交换跟二氧化碳交换，所以它需要这个压差，造成这个就是氧跟二氧化碳的交换会快一点。所以这是我们的生理设计是这样子。可是那个囊泡之间的那个组织液它起来之后啊，它两个会有摩擦，这个摩擦就是它一定要在水里面啊，它才不会有这种摩擦感。所以要是你有那个病毒攻克，就是破坏的地方啊，你的免疫细胞会把那个地方也弄坏掉，弄坏掉之后变成是你那个地方啊，就是有个破洞，然后它微微漏，所以你的胸水会漏出去，它可能漏到你的食道，你的气轮到食道里面，它漏出去之后啊，它就缺了，所以一旦你缺了之后，你的肺部的上半部啊，它就干掉之后，尤其你干的时候，就是你的喉咙那边会痒痒的，所以你就想要咳嗽。那个咳嗽就是横膈膜它往上抬，这就是咳嗽动作。所以这个咳就是把那横膈膜它往上抬，它把水引上去。所以真正来说啊，咳嗽叫做引水，就是把水引上来你需要的地方嘛，对不对？引到来，所以胸腔膜那个剧烈运动叫引水。所以咳嗽不是一个病，所以它是一个生理现象，是一个生理现象。所以我们要理解咳嗽之后，你要先理解为什么缺水这件事情。所以你第一个就因为它一直在漏嘛，因为你的细胞没办法把它修补起来的时候，攻克之后，你第一个你的免疫细胞先把病毒干掉，干掉之后，你继续把那个破坏地方啊，把它就是修复起来，修复起来之后啊，你才可以，它可以变成一个完整的胸腔膜之后，你的水补上去，咳2声，那个组织液就补上去就好了，它就补上去。可是你要喝足够的盐水啊。我们胸水是生理食盐水，所以你要是生理食盐水，现在太多人都怕盐，就是很莫名其妙的怕盐。他们少盐少糖，对，因为少油，少到已经是不够了，离谱。就是卫福部建议的那个值啊，它虽然叫做上限6克啊，可是大家都其实都不够吧？其实真的不用上限这件事，因为生理食盐水啊，每一个人就是大小不一样，所以你应该是用你自己身体啊去衡量它。所以6克是我教学生这么久啊，6克一定都不够。你要商量，那个小编你联络那个俊秀学长让他听，他一直在咳嗽，就把直播连接给他，他为什么一直在咳而且都没有好为什么？因为他就一直没有很认真在喝盐水，对不对？他没有很认真的喝，然后他就。你第一个我说那个胸腔膜有中间的那个是气管，那个气管你有外侧就是我们的胸大肌，前面是胸大肌，后面是阔背肌，这也构成你的胸腔膜啊。所以你要是那边很多人有劳损，就是要是你的后背的地方啊有些劳损，就是它有淤在那个地方卡住了，所以那卡住之后那个肌肉就也没办法密合，所以一样会漏。所以那个漏的地方啊，我们身体的漏啊，有时候就是千疮百孔，你知道吗？只是你在外面啊看不出来，因为外面你看到是皮肤，对。可是皮肤在里面啊有一层叫胸腔膜，对。那个胸腔膜漏的时候啊，你在外面是看不出来的。那怎么样你才知道？你知道就是你压下去，就是你的胸大肌，像我们的两侧，对不对？对。压下去之后，你要觉得哇，好痛哦，好酸哦，那就有鬼啦。那个地方压下去会痛会酸的地方啊。
就是有破洞的地方。你知道哈，我们心脏比较偏左边，对对对，我上礼拜就比较累的时候，对不对？我已经快要咳嗽了，对，那我就摸我这边，就是这地方，我摸下去很痛，那就是很痛完之后呢，我就开始敲。我就敲完就比较不会痛，那我就喝一杯很浓，大概400cc 那个杯子400cc的盐水，喝下去之后，然后我就自己稍微按摩一下。第二天早上起来我不痛，我就知道 OK 的。但是我如果我的自己的经验告诉我，如果我不赶快喝那么浓的盐水的话，我可能明天就会，因为我每天讲话的那个时间太长了，就一直在开会在讲话，所以我们那个同事啊都随时给我补充盐水，所以他们跟我讲说你的盐水，所以听到这句话表示说，那个我会补充够，但是有一天他没上班，我就很懒得到，然后到下午3、4点的时候就开始要咳了，对，你知道为什么？你就开始讲话也没有气了，对，就是那个电解质不够，我要形容说。一个茶匙大概是1克嘛？对，一个茶1平匙，红色那个小汤匙1平匙才1克，对不对？然后我到下午3点会咳嗽，是早上我大概少喝2杯水，少2克的盐，我的那个电解质就不够嘛。对，所以说当电解质不够的时候，我们要怎么办才好？就是喝盐水而已啊，就是很简单，就是因为你不可能，因为很多人觉得他有喝汤、有煮菜啊，他觉得很咸。这是一个很错误的观念，你知道？很咸不代表吃的盐量很多，那代表因为咸不咸啊，决定在你加了水多不多。因为你只要是干的，就是0.5公克或0.1公克都没有水，你会觉得只有你的口水，你会觉得很咸。就0.1公克，就是抓起来放到嘴巴就很咸了。可是这时候一点点啊，可是你要是把那个放在1杯水里面啊，那个浓度变得很淡，你就没有感觉。所以咸不咸啊，不代表说你吃到身体里面的盐量多不多，是重点是那个量的问题，不是咸不咸的问题。所以很多人都搞错。那你的学生有那个他不敢喝盐水，是因为他水肿？因为你知道我在说，就很多人都觉得说，女生下半只小腿水肿，她不敢喝盐水。听听我们之前有讲过，你可能忘了。我应该忘了。水肿就是你的属膝部纹那地方啊，它那边是你的关节处，那边的肌肉太紧了。它那个电解质啊，带一些废物的电解质，它回收不了回来，就会水肿，尤其是下午的时候。所以那个咳嗽不仅是表面的症状，更是身体发出的信号嘛。我们理解咳嗽的这个类型跟成因解决问题的一个第一步嘛。所以接下来我们进一步学习如何用中医的智慧来调理我们舒缓咳嗽，这让那个经络比较顺畅一点。刚才听到英俊老师跟我们分享冬天咳嗽跟那个咳嗽主要的那个成因，还有冬季咳嗽的可能隐藏哪些潜在的问题啊？在中医呢这边认为咳嗽是不仅是缓解就是要靠药物来缓解。那刚才英俊老师就讲说那个胸水不够，可能是你要饮水上来的时候，就是让他咳嗽是个生理现象。可是我看到很多那种就是咳很久了，已经是我认识他好几年了嘛。我们那个巨秀学长，我就很关心他，所以给他用不同的精油干什么？可是他就是还是会咳，他咳，然后他也，我会讲说应该有很多这样的那个气管比较不好。我们讲这是应该是肺经嘛，对不对？其实你说那气管不好，其实咳嗽基本上治咳嗽的药啊，基本上都是类固醇。但是很糟糕啊。然后类固醇会让你的免疫细胞啊，尤其是那个巨噬细胞，它没办法去代谢你的坏死的组织。然后它的这个新陈部位，它会让你的皮肤啊，因为吃一个类固醇，它的皮肤会变薄，所以它会伤害你细胞很多。所以它的胸部的地方啊，它的那个胸腔膜啊，是慢慢的变薄，所以很容易破，很容易。所以一破它就水就不够嘛。对，它就会裂，就有这种。所以生理科学啊，有时候。就是有时候医咳嗽啊，咳嗽医的话，就是他给你这种抗生素，或者是，因为就是抗生素组织或者是类固醇，他给你的药吃了之后啊，就是你的免疫细胞就不会动，所以它没有清理的作用之后，那个破洞啊，它永远就是一个像一个，就是它一个发炎的地方，就是在开放性了嘛，因为开放性就是那个地方就是好不起来，所以有时候我觉得医术只是它是在医症状，并不是医细胞，因为细胞没办法医，细胞的修复啊，其实都是靠细胞再生。其实很多人就是他认识医学不深，认识生理科学不深，才会相信说咳嗽要吃药才会好。其实咳嗽就是你的补充电解质好，够的话，你的循环呢，它才会
产生这种修复能力啊。那我要问啊，在前年2023年，我不是咳嗽咳得很严重，9月嘛，我本来不是要去美国，我们去双下雨，后来就没有去，Selina帮我去嘛。所以就是经络拍打跟日常调理咳嗽，缓解咳嗽，针对不同类型的咳嗽，有哪些简单的经络拍打方式可以缓解这种咳嗽？因为现在太多人在咳，就是我的周遭朋友都在咳。因为冬天嘛，我是冬天咳，所以我说冬天咳干的地方啊，基本上是在你的咽喉往下这地方，你的喉咙这个地方，那喉咙地方它是肺部的上半部，因为它漏嘛，所以你的缺水会缺上半部，就缺这里嘛，对不对？第一个你要是咳，第一个我们说你咳的时候啊，请你记得赶快喝一杯温盐水，喝多一点。温盐水，盐水的比例啊稍微高一点，就是你要是300cc 啊，你就大概3克，就是它只要是生理盐水的东西都不会产生拉肚子的现象。所以生理盐水是0.9嘛，你只要是300cc，就是加个2克，就一定低。是2平匙的茶匙，2平匙那个就2克嘛。所以你再喝下去的水啊，这个水分啊会很多回到你的胸腔里面去。是，所以咳2声啊，你的胸腔就把那个水带上去。是，所以它补充足够的水之后，你就不会咳那么凶。所以你不会咳到出血，因为你咳到出血啊，医生一定会给你类固醇、止痛药、消炎药。那有些人就是类固醇吃久了，因为他治不好啊，所以类固醇的药量会越吃越多，越吃越多之后啊，你的皮肤啊，那个表面那一层膜啊，它就是没办法修复好，然后它越来越胸腔里面膜还是皮肤表面？胸腔的膜，皮肤也会，胸腔里面那一层膜也会。因为类固醇是一个等量的破坏，等方向的，它是不会分区隔的。它到处都会破坏，所以类固醇啊，只是让你的免疫细胞啊，它也破坏掉了，所以免疫细胞没有攻击行为，所以它也不会发炎，所以它也不会修复。这是类固醇的作用，所以它治了症状，你不会咳了，可是你的肺部是缺，所以这个要冬天咳不好，咳了3个月之后啊，它会开始引发所谓的肺炎。它肺发炎很严重啊，那个东西会大破洞，大破洞之后啊，它引起所谓叫肺纤维化。肺纤维化就是它的肺叶啊，它已经开始干掉，就是有一些可能从上面开始一直干，因为我们肺叶有5叶，是，所以呢可能有1叶它开始干了，上面干掉坏掉，因为它已经从上面开始干，对，可是上面一干之后啊，下面已经整个是干掉了，所以就是肺纤维化，就变成它叫做菜瓜布肺。对啊，所以这些问题的源头就是你的电解质才是充足的电解质，才是你真正可以缓解那个咳嗽的原因，而不是吃很多各式各样的药。那也不是什么食材，因为主要的电解质啊，不是因为有什么钾离子参加很多食材，其实不是，它主要的止咳的东西啊，就是盐水。所以盐水没有喝够啊，就是咳嗽就很麻烦，就当你说的医生加低烧啊，头最也加俩捞，就是咳嗽治不好，因为不管中医或西医，他最怕的就治咳嗽。为什么会治不好？因为咳嗽不是病，咳嗽本身就是一个症状，它是一个生理反应，所以你怎么需要吃药呢？你抑制了它，要是你身体好一点了，你的免疫细胞恢复了，就会开始咳，所以永远都咳不好。所以你用吃药来看的话，它永远都不会好。事实上有一些你的学生在听节目嘛，对不对？那他们上了你的那个基础课、进阶课之后，上那个实作班，我学生都很乖的啦。对，实作班。那实作班的时候，因为你会拍不同的经络啊，胆经啊、膀胱经啊、肺经啊。那如果说这些同学他们家里有人咳嗽很严重的话，那你会希望说他怎么样？除了喝盐水之外，他怎么样教他自己疗愈？就是我刚刚有说胸腔膜，胸腔膜就是前面这一块叫胸大肌，胸大肌从我们这个地方啊，它连到我们的手。所以我们手这边它有3条肌肉连过去，这个都是含刮在你的胸腔膜这个胸大肌，所以胸大肌它连到内侧就是你的胸腔膜是外面这一块，所以前面是胸大肌构成的，所以这个胸大肌要是它有破洞的地方啊，它压起来就会痛，要是你后面的地方啊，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那种后面的阔背肌，所以要是阔背肌啊，你有痛的地方啊，你压下去很痛的话，你有时候那边也会漏，所以后面很多人就说啊，我肩颈酸痛，你突然去给人家按摩的时候，他都说你要加强哪里，所以你都会听到说我那个肩颈酸痛，不然我腰痛啊，干什么的？所以我们讲说，只要是
肩颈后背的地方，或是前胸这两个胸大肌压，我现在压下去不会痛了嘛，对不对？前天很冷的，我就已经快要生病了，我就觉得说给他喝很多很多的，我是姜汤，然后把它加那个盐水，这蛮好喝的。我刚才听到你跟我说蜂蜜可以加盐水，那是小朋友，但是喝了之后好像补了水。很多人还有一个迷思，就是说睡觉前喝很多水的时候，他夜尿，喝盐水就不会。血液里面的水不够，其实是不好的。对，你知道血液里面水，你喝很多水啊，那个离子不够的时候啊，你就身体会把那个水排掉。是因为我们身体是有一个固定浓度的生理水，是0.9%，所以是离子决定你身上的水量。是离子，所以要是你身体啊那个生理那个盐分啊，那个就是离子状态。对，那个盐不够的话，你的水就会少。所以你的身体啊，在半夜会把那个水啊，就是一直倒出去。所以你晚上喝水啊会夜尿，可是你喝盐水是不会夜尿。所以你的鼓励就是喝，所以他们很害怕，你就喝水又喝盐水嘛。所以那个我们讲说经常咳嗽的这些人啊，对不对？可能就是说我们肺经，那肺经除了拍前面之外，你会觉得说平常你这个肺经的经络你怎么样保养？其实真的，因为中医是讲肺经，可是对这个就是胸大肌的这3条肌肉啊，对，这3条肌肉3股肌肉，其实只有上面这一股啊是肺经，对，可是就上面这一条是肺经，对，所以为什么治中医啊，他也咳嗽也治不好？其实是因为他的胸大肌啊，它包含了上面是肺经，中间是心包经，下面是心经，所以这3条肌肉啊，有任何就是它是从一大片啊连成3条，连到我们的骨头，所以这3条肌肉它要是下面或上面有问题，对，都会咳。所以不是只有单纯的肺经的问题，所以不要认为说你懂了中医，然后就生理科学这个都不用懂，它循环系统不用懂。其实我教学生教这么多，其实我就希望他们就是看山不是山，然后回来就是你要认知到说，你知道这个问题的时候啊，你要跟那个张无忌一样，就是张三丰在教张无忌打太极打那个太极剑的时候，那个教了3次之后，你忘了第1次问他你忘了多少，第2次你问了多少，第3次说他全忘了，他说你学会了，就是你要忘记之后，你要知道那个肌肉走向之后啊，然后你要经络之后，大概通起来，你就知道说如何去处理它。所以这个经络啊，就是你的胸大肌这一块，其实要是你感冒的时候啊，请你把2侧这个肌肉，就这条肌肉啊，它其实不是肺经哦，它主要是肝脾经。肝脾经，所以那这个深层的地方啊，下侧的地方，这是我们的心经。对，所以这边的肌肉啊，这一块肌肉啊，这2侧肌肉啊，是一个肝脾跟肾。肝脾跟心经、肺经啊一个交汇的地方，所以这个地方是一个很多条中医的经络啊都会交汇在这个地方。那嘎吱窝底下是什么经？嘎吱窝底下这个地方就是心经啊。心经。那后侧啊，嘎吱窝底下后侧是小肠经。小肠经。对，所以小肠经也会影响到咳嗽啊。因为小肠经在后侧的地方啊，所以你不要说看小肠经，可是问题是你要知道说它是后面的阔背肌的其中一段。就是它上面一块肌肉，它是横的，所以这一块也会影响到你的胸腔膜啊，那边是不是有一些劳损？因为你知道有劳损，有些淤伤的地方啊，你的肌肉是没办法紧缩的，没办法紧缩，你的胸腔膜就会出问题。所以我们常常讲说那个有一些小孩子的咳嗽的症状是感冒，那跟年长者的咳嗽不一样，我常常看到那个年长者的咳了乱七八糟的，是一种干咳，你知道意思吗？干咳就是他也咳不出什么东西，可是他就一直咳，而且很干咳，这个很奇怪嘛。但小朋友大部分就是说小朋友，然后说他感冒啊咳嗽，就是他那个症状，他吃药又好的，可是很比较少看到那个小朋友就是咳了很久，可是我看到咳了很久不会好，大部分都是比较成年人或是老年人。其实小朋友也有，可是小朋友一般就是小朋友他的心细胞啊，他那个就是他的再生能力其实是比老人家高了。那很多老人家是因为台湾的教育太成功，教育人员就是少油少盐这个教育啊，真的是太成功了，而且是真的是造成很多人的病。很多老人家他已经其实不用老人家，其实40岁啊，只要他少盐这件事情，他每天就只吃1克2克盐，就觉得这个食物好咸。只要这种人啊，他只要一感冒的话，大概都要1个礼拜或是2个礼拜以上，他才有可能会好一点。
2个礼拜他感冒才好啊，是很正常的。这个是因为他的里面胸部的电解质真的不够了，所以变成他的修复能力啊也会不好。可是，一般就是我们常常生病的时候去医院的时候，他就叫你喝电解质，就啊，你去喝什么舒跑啊、宝矿力啊那些东西。可是那个太甜了，你知道吗？里面它可能又加了糖水，它有一些电解质，它也加了糖水。其实你要是真的咳嗽发炎的很严重啊，其实医院有一个最好的方法，什么？就是吊多档呀。你为什么吊多档？吊多档就是生理食盐水啊，所以食盐水就它就直接打进去就好了。所以这常常是我之前在那个对岸大陆上班的时候，我去医院不是要挂号吗？你挂号什么都还没做，他就先帮你打点滴，你知道为什么吗？所以打点滴打完之后，身体就好一半。对，然后打完之后，医生看我说，他说你现在怎样？有没有好一点？我说有。我说为什么？他说你打点滴了，然后你现在怎么样？你回去。那怎么打完滴叫我回去了？你知道他也不问我怎么样。他说通常就是缺水嘛，就像你刚才说的，缺盐水。对，你知道我在那个海南岛海口的时候，我不是去看医生嘛，挂号干什么一大堆，然后一整排的人，他们打点滴很正常嘛，就挂着，然后在那里讲手机啊干什么，就一整排20几人挂在那里打点滴，所以我想说哇，他们挂号看完才换我啊，然后他来的时候就是说，是不是谁？是，你还在反应，他把刺进去，已经在打点滴。我说怎么这样呢？他说，所以你不知道生理食盐是万用药吗？我不知道、生理食盐真的是万用药，就是你那个是一个很好的介质，所以你除了打那些营养剂以外啊，营养剂打还是和在生理食盐水里面打。所以营养剂不是和在水里面啊，是营养剂是和在生理食盐水打进去。我知道。前一阵子我就去找我的家医师啊，我就跟他讲说，我好累哦。他说你想要怎样？我说一些自费哦。我说我要维他命那个各种的 ABCD 什么都要打。他说你还要什么？我要银杏，那我还要什么氨基酸？我就跟他讲，他说好，你等一下。然后我就看他拿很多管出来，都往那个点滴里面一直打。那还有2瓶那种大概250毫升。我说哇，怎么打那么多？他说你睡个觉嘛。我说你打让我睡。他说放松让我睡啊。就我打完之后，我觉得晚上啊，体力不错嘛，对不对？然后我为了要睡觉，我还拍脚底拍。第2天我就觉得说体力不错，可是太劳累的时候，你从食补端可是食补没那么快嘛，除非你马上来一锅麻油鸡。你知道吗？其实你看打1瓶1公升的生理食盐水1000 CC 好了，不会打到1000 CC，这里面都是300、500而已啦，没有那么多。其实打500好，我们算500。对，你知道500啊，里面就是千分之9%嘛，就是0.9%。对，0.9%。所以500公克啊，里面的盐啊，大概有几克？4多啊，大概4克多嘛。4克多了。但4克都全部到你的血液里面去，可是我们血液啊，只在我们的液体啊，只有1/4。1/4。所以你要让你的身体啊更充足，它可以把这个4克啊都扩散到你的组织里面去啊。你的血液到过几天之后，它只剩下1克在你的血液里面去，是因为它会分布到你的身上全部组织液啊，所以它要被吃掉。所以基本上你要是打的越多啊，你才也足够把那个生理食盐水那个组织液从你的血液啊，扩散到你的组织液里面去。所以那个生理食盐水啊，真的不要怕打多，因为它就是盐，因为你身上流动的水，就是因为它就是这样。你看那个要是5克，你就4克多，对，可是500 CC 就4克多，500 CC 大概4克嘛，1000大概是9克。住院的时候都打那一大袋1000 CC，所以你要1000 CC 的话，就是等于这大概只有9克。9克，那9克到血液里面去了，可是你还有75% 的组织液是没有盐分的，所以它会被稀释掉，所以那个盐水会跑到你的组织里面去，所以你不要认为1000会很多，你不要认为吃7公克的盐很多，其实你看你打1公升啊，你到你全组织里面去啊，它就是什么？它等于是这样，就是里面只有到血里面只有2克而已啊。我现在讲的是，就是说我们客户有医美，你知道吗？哈，那我就有一次去送货，是中午时间，你知道我发现人一下，我快笑死了。有一排的那个 office lady 坐在那里吃便当，然后掉那个点滴，我就问他们说他在干嘛？他说他们在来打什么美白的维他命 C， 然后就打一袋。那我就说他们这样来得及啊？他说吃完那个便当，看一点电视。就打完了，45分钟打完，他们就回去上班了。他们说是这样美白，我说那他们是怎么样？他们在买那个什么疗程啊，干什么的？我不知道哈。他说他们一次要买12瓶，12瓶要2个月之内打完，所以他们每天中午就在
就是每个礼拜啊，就在吃便当打点滴。皮肤这种比较白比较好吗？我不知道了。可是你说没有错，我觉得会打了生理食盐水进去了之后，对它皮肤一定会更好，它不会漏液了嘛？对，它不会漏液，然后至少它的整个胃的消化系统会比较好。对，所以它的皮肤啊，那个胶原蛋白也会变得比较多。你觉得它这样，所以它修复也会比较好。对，因为它要打维他命 C 嘛。维他命 C， 因为它生理食盐水里面有盐嘛，你知道我意思吗？对。所以那个经络拍打跟日常调理，不仅有这种有效的缓解咳嗽，还可以增强身体的这个免疫力跟抵抗力啊。接下来我们将进一步来探索如何在生活中建立长期健康的护肺的行动，尤其是冬天预防咳嗽的一个反复发作啊。刚才跟英权老师谈到，我们分享这个整个经络拍打跟正常的调理啊，有助于缓解冬天常见的咳嗽。但你就要喝水，喝够的水。然后你说咳嗽的话，就是身体现在是要饮水上来。那肺是人体呼吸的主要的这个来源嘛，那保持这个肺部的健康跟整体的健康有深远的影响。因为咳嗽其实很干扰生活，像你在听课一直咳，不然就是说你在某一个场在听演讲啊什么，所以我们接下来要进一步来探讨如何从这个长期的角度来呵护我们的肺部健康了，在生活中建立长期的这个护肺的习惯。所以当然是说你这个呼吸道啊什么的。现在我最近感冒的人比较多，跟前几年不一样，是大家习惯戴口罩，所以脱了口罩之后，你多久没戴口罩了？我很久了吧？我很少戴口罩。你在戴口罩，但是你还没打那个疫苗，我还有打疫苗，就打疫苗。你还说我，但是他的意见，他个人意见不代表本台意见。他说打疫苗的笨蛋，他说骂我是笨蛋，因为我打了之后就我没有说笨蛋，我说你傻而已。所以我打了那个莫德纳的第2剂之后，我就发烧10天，打完就发烧，然后发烧完就变这样子，你知道我的意思吗？我皮肤本来很漂亮的变这样，可是就是慢性病不这样。后来我就跟我先讲谁是怎样，就我先跟我讲说某某人都已经死掉了，所以活着就算是擦伤都没什么，所以只要是活着就算擦伤不死就好了。所以长期来看，就哪些健康习惯对护肺有显著的效果？比方你说喝盐水啊，其实刚刚就是我们要讲护肺啊，对啊，其实真的很简单。我觉得护肺啊，与其说什么那个什么煮那个润梨啊去煮啊，然后把它煮得烂烂，然后就要喝这种是润肺啊，有效吗？我觉得喝盐水会比那个润肺比那个梨子啊去把它煮的那种什么煮梨啊，然后把那个梨啊，然后煮之后啊，然后吃那个。当然是有一些中医的理论，也不是说完全没有。那我都觉得，因为我从生理上来看这件事情之后，会护肺或者润肺啊，最会润肺的东西啊，就是组织液。那个组织液啊，称为生理食盐水。你就是没事多喝盐水，我就觉得你没事只要喝盐水，就是不要把说觉得盐很难喝。基本上你喝酒之后盐啊，你会觉得盐水好好喝啊，它有甘甜味，它有甘甜味，它不会觉得你就觉得那个水会涩涩。像我现在喝白开水，我会觉得水是涩的。所以你现在喝盐，你都有喝盐水嘛，对不对？我都是喝盐水。所以你带小包盐在身上吗？我都会带足够盐在身上。反正去小编的口袋里面拿盐包出来。反正跟我接触人都是可以喝盐水的人，所以我可以很充分的拿到那个盐。上次你给我那个粉红色盐，从那个我可以拿我带回来，那叫什么？纳乌我地岛。乌我地岛的那个叫做什么盐啊？玫瑰海盐是不是？它其实是乌我地岛的海盐。乌我地岛，它为什么？它里面含镁，对不对？对，它镁含量很高。是多少？它们含镁、含钾、含钙。然后它里面啊，我知道应该还有一些铁，因为它是用浮锅去煮的。对。所以那个是因为铁的元素啊，因为铁有时候会产生那种粉红色的那种铁，所以它会有那种粉红色颜色，所以它就很漂亮的颜色。对，所以那个上次你不是给我嘛，那我就放在那个办公室的那个柜台上面。然后有一天我去的时候找不到盐，我就跟我们的家里人，家里盐到哪里去了？儿子好盐，他说哦，我把它放到后面去。我说这地方放后面，他说同事都一直在喝盐水，因为英权老师去我们上课，那喝盐水，那个盐水不会死咸啊，因为那个盐水是很好喝的。对，我说为什么把它藏起来？他说我怕你要喝的时候没有。那同事我说就给他喝啊，那盐又没有多少钱，他说怕没有。那个盐蛮贵的，在台湾很贵，台湾一克大概1块钱，1块多2块钱。这样子啊？它的台湾就是从日本进口进来的，
250公克大概500块。250公500块，可是你想说，如果吃也一天吃7克，1克2块钱也才14块而已。不然你去那个珍珠奶茶一杯都50块，而且都不是不卫生的，就是说对健康没有那么有帮助。可是我觉得说，我还是要讲一下那个，我们要拉回来一下啊。我先拉回来正题。我说我要送你那个一套橙花了，我拿过来。刚才小编赶快马上快递过来，谢谢小编。虽然你被打的那样子，应该也好了啦。那个等一下那个我们制作人在看小编被打完，竟然说被拍打了。那我为什么特别讲这个橙花？这要送你，我把你打开一下。我跟你讲一下，因为那个 YT 在开直播。我用这一瓶用了6个礼拜，就我皮肤整个自己直播看到我皮肤变亮白了。对不对？反正是英俊老师把它打开来用，叫你手自己伸开来看看。所以说我90天后，我不是90天，我3个月内我要再叫你回来。为什么要叫你回来？因为这个很直接的影响。然后那天那个轩轩来看我，轩轩是我们那个华航那个做厂长，他说你皮肤怎么变那么白？其实我蛮喜欢这一瓶的，说真的，因为我也很喜欢之前你之前有给我一瓶这一个，对，我都觉得它的味道很棒哈，这橙花里面有那个，这是我苦橙叶，觉得它那个就是没有那个点上的那个，就是有那个油腻感，它就是很舒服，而且那个橙花味道，对，就是感觉就是你就贴在那个橙花里面，对对对，就很有这种感觉。所以那个最爱用橙花，就像那个 Tammy 啊，什么 Teresa 二姐啊，他们这样。那这个是一个，就是说我们的一个保养顺序，因为橙花每年的4月1号到4月15号萃取，萃取之后，那先采摘之后萃取，今年4月你要跟我到山上去，萃取之后要熟成180天6个月，所以到10月底到11月拿出来，再做成产品，所以12月上市，这是12月上市的。然后那个新鲜的感觉，再加上那个我们的精华液，还有我们那个精油露，最主要是这罐霜，因为那个整个长江以北啊，旧金山、旧金山啊、温哥华那边，他们喜欢这样。我说为什么？他说这瓶比那个什么 L 开头的，是什么40的用起来更好吸收。但他跟我讲说，为什么你玫瑰的没有做霜？我说玫瑰的卖亚洲，然后橙花的卖整个欧洲啊，还是美洲，他们比较冷比较干嘛。结果他们用的时候，他跟我讲说，Simon 我跟你一样皮肤变白很多。它的橙花，可是它比较适合，就是说晚上使用，你给它涂很多没关系。那白天尽量就是用玫瑰的就好。为什么这样？让你就是说，我知道你去年生病之后，就皮肤会马上颜色比较深嘛，你把它擦的时候慢慢会淡化，淡化我们那个色素沉淀嘛。所以当然就是说，我们要讲回来，我们今天来讲肺，因为太多朋友咳嗽，我不知道俊秀学长你有没有在听啊？因为我就觉得说你一直咳嗽这样，我跟英权都很关心你，可是我帮不了你。他就是说，就给你很多的精油，让你疗愈自己。你知道俊秀学长有他的1、2、3、4是怎么来的吗？是早上他起来就闻就是防湿质的吗？没有，我没有这么说，是你说的，就是说。你到了年纪就保养嘛，尽量就是说让记忆力不要那么退化嘛。然后他还有早上就是心情愉悦啊，防止那种什么忧郁啊、躁郁啊，这样心情比较好一点呢。然后下午他就就是比较有能量一点，那晚上比较好睡觉。所以就是说去日本旅游的时候，就拿出来，他到的时候随时就点哦。然后后来第4天回来，大家就叫他药头，他说你那个福同园的那个复方剂有1、2、3、4的，我说没问题。然后就跟我讲说，你要出现呢，我们这一团的人都很喜欢你们的 Prada， 为什么？因为他去过我们农场，就想投资我们，很谢谢他是交大天使创投的那个董事长嘛，也是那个交大校会的执行长，他支持我们这样的社会企业嘛。那当然就是英权老师这边就是他倡议。就是自然疗法，我是自然农法嘛，这是自然农法种植出来，在台东从最北的长滨，然后纵谷里面的这个池上，然后再就是出路种了5000棵的那个薰衣草，你要什么时候跟我去？然后那个听众你们可能很想去，那你们要上网去看益母香草田，那个有那个solution 这样。那我因为我们不是观光农场，如果不是益母香草田的用户的话，我们就比较没有开放这样。那为什么讲到这些东西，就是说，要不要亲近大自然一下？因为亲近大自然，你就想要呼吸新鲜空气嘛，到好的阳光、空气、水的地方。当然，我要再讲一下，就是说，你的那个，你说喝，只要是喝这种产品的，就是说 Good Night，这比较好入眠的，都是你的
几乎都是你的学生比较多嘛。那我为什么讲这件事情？就是说，那个 Brucey 的 Hydrosol 就是这个复方精露，它已经经过 HACCP TQF 验证了，它是食品规格符合的。那因为我们是香草种植出来萃取的这个精油，精露里面的精露 Hydrosol， 它就是那种香氛水。对。然后精油不能喝哦，各位听众，有直销公司叫你喝精油，我建议你不要喝，因为精油是浓缩剂，它会腐蚀你的肠胃道。只有我们喝酒啊，对，小编不是志文说喝酒不开车，开车不喝酒，喝酒有害健康。我的意思，今天要先讲，就是说你要喝健康的水。所以精露哦，我讲的精露是你必须是有工厂厂证，你不能随便说去那个什么庄园，然后把精露拿，不行，你一定要有那个厂证，就是说食品厂证的才可以，不然就像是有一些人到了那个山边，就接山泉水回去煮，那很危险，你知道吗？它会有大肠菌、什么绿脓杆菌一大堆的，这个还是要很重要说，天然，然后自然农法，这是种植过程，但是你制造你还是要有合法合规的 ISO、GMP 的工厂。如果你是喝的话，你一定要是符合那个 TQV、HACCP 这边食品安全法规嘛。所以讲回来就是说，那个在季节交换或是空气品质比较差的状况之下，你觉得你有什么特殊的防护，还是你大概是怎么样来加强防护，还是你就是反正你就这样子，我喝盐水就健康了，是吸空气就健康了？你到底是？其实真的就是你只要身体的，就是回到就是 back to the basic。Back to nature， 对 ，back to nature，back to the basic， 这是你身体的 basic，那个 basis 就是你身上的组织液。我们身体有80%都是组织液。就沿海骨的，要是你的细胞90%是组织液，所以那种叫做间质。所以你细胞里面就是它的组织液是盐水占的比例是90%。所以让你的细胞啊，那个胸腔里面多点水分啊是很重要。可是不是喝水就有水，是喝盐水，你的胸腔才会有水。所以盐水啊，就是才是真正的润肺的作用。所以当然食物有很多是重要的，那就是细胞的再生的元素。可是我真的觉得啊，就是先有盐水才有细胞再生，没有盐水是不会有细胞再生这件事情。你知道在罗斯福尔也有王医师哈，他是测我们那个脑的那个频率，那只要有那个比较属于记忆退化什么的，到那边去他就先叫他喝油，喝紫苏油，喝橄榄油，可是每天早中晚要至少喝10 cc。其实我们大脑里面是油，那我们两个不是都喝那个初萃橄榄油吗？所以我每次在煮菜的时候，我一开始弄很多。我们家阿姨就说是怎么回事？我说我们需要一些油。然后我先生看我这样在用的时候，我说你这样，我是看到一些自然疗法的东西。那个王医师有测我的那个脑波啊什么，那个 Jack 有被测过，这反应比较慢的，只要是属于快要失智的，他那个波的那个样子，阿尔法、贝塔、伽马波就不一样。就他测完了之后，我说真的是这样子吗？然后呢，我就说你测完了波这样，然后 Jack 波是这样很厉害嘛，对不对？那我就说等一下。我就去闻我的精油，那个迷迭香跟柠檬，问我，我说你再给我测，然后波长上来，他说怎么回事？发生什么事？我说我就测这个啊，我就闻这个啊，然后我就说你应该给你那些来治疗的，就是说除了喝你的初萃橄榄油、紫苏油之外，你要在我休息，因为它很快嘛，因为你食物进去还要经过胃啊什么的，而且你一吸，它很快就到大脑嗅球边缘。我为什么会倡议这些东西？为什么我来种香草？因为古时候哪有什么西药？古时候为什么埃及艳后都那么用这些香草啊？它洗头发是用香草萃取出来这些精露去洗头发，是这样的。我去看那个古书嘛，所以我很就是倡议，就是说。自然农法种植的香草用来当做保养品、洗沐用品的话，是你的首选。第一个，它不会有农药残留，我们有检查 SGS 检查，不含388种农药，不含11种重金属嘛。所以我就会讲到这一块说，当然，英俊老师，我们今天本来在讲说，这个肺啊、大肠啊，这个互为表里项啊，这时间也不够，所以我制造你下次要来继续上节目的时间了。所以我还是要讲回来，就是说。通常我们讲说喝盐水少油少盐，可是我们两个不一样，我们要
多喝一点油，除萃橄榄油，对不对？对然后喝盐水，要打生理食盐水啊什么的。所以你我没有叫人家打，其实喝盐水就够了，喝你不用盐水去医院打生理盐，就是说喝盐水就我啦够了。我觉得我那种体力不够的时候，那种耗费体力的时候，有时候去补一下氨基酸啊、维他命 A、B、C 啊、什么银杏啊，就是说。不鼓励不主张，可是这是我自己在做，我是分享给你听，说我很累，我会做这个动作嘛。所以今天非常谢谢英权老师来分享，让我们学习如何从咳嗽辨别缓解到长期护肺的一个完整策略嘛。养肺不仅仅是对抗咳嗽，为了整体的健康打下基石，透过良好的生活习惯，还有这个中医经络的智慧跟正确的拍打嘛，我们为自己跟家人带来更健康的未来。希望大家能够从中获取更实用的健康知识嘛。在这个冬季呵护自己跟家人的肺部健康。谢谢各位听众的收听，请持续锁定每周三晚上9点到10点的精油女王相谈室直播。